美国各地降下暴雪，大大的降低了能见度。宾夕法尼亚80号高速公路更因此发生涉及18辆交通工具的连环车祸，造成3人死亡、30人受伤。当地警方表示，连环撞发生之后，不少人下车查看，就这样被随后撞上来的车子撞到，其中2人当场死亡，还有1人送院后不治。根据报道，同一天，密歇根州马斯克根县北部的31号公路也有40多辆汽车连环撞，1人重伤。驾驶人士说，大卡车超车之后扬起的白雪严重阻碍视线，因此非常容易引发车祸。由于恶劣天气，一些地区的气温甚至降下零下40摄氏度，因此包括芝加哥、密苏里州等地的学校都在7号停课。